她叫胖妮，是我童年时代和二胖一起追过的女神。胖妮有沉鱼落雁之美，闭月羞花之姿，一颦一笑让星辰都黯然失色。在我哥俩心里，她就是最完美、最无可挑剔的。我和二胖因为她经常争风吃醋，大打出手。那天喜庆的大红色铺满房间，窗户墙壁都贴满红喜字。胖妮一身红衣，娇羞无限地坐在床头，我穿着棉袄、棉裤、大红袜子，眼神火热地看着她。她羞涩的不敢看我，长长的眼睫毛不停地颤动。我激动地坐在她旁边，忽然发现压腿好黑，而且全是黑汗毛。我并不在意，微笑着往下拔毛，1根、2根、3根。突然脸上的疼痛让我从梦中惊醒，我爹惊怒交加看着我，特喵的，睡个觉又摸腿又拔毛的，疼死老子了！我一时没反应过来，摸着酥麻的脸颊一阵失落，哎，又是梦啊！我骚眉搭眼的起来洗漱一番，又灌了一舀子井拔凉水，瞬间清醒了。我跑去找胖妮，我太想她了，我要见她。路上碰到了二胖，这货正支棱着大牙和胖妮在玩跳绳。我顿时一股怒火直冲脑门，仿佛5脏6腑都在喷火。别人和胖妮玩也就算了，二胖这货不行，这丫的是我的仇家。我凶神恶煞的跑过去，还没说话，不留神对出去一溜窜屁，那个臭啊！胖妮捂着鼻子不满的看着我，二胖一副要吐的神色，然后眼神不善的说：“你中午吃的屎吗？有病吧你！你没事巴巴的跑着来就是放屁熏胖妮。”我看着胖妮，不好意思的挠挠头说：“凉水喝多了，有点坏肚。”然后我恶狠狠地指着二胖鼻子：“孙子，少废话，我他喵要跟你决斗！”胖妮深知我俩这对冤家，赶忙劝解道：“哎呀，不要闹了，咱们一起玩跳绳吧。”我没理他，死死地盯着二胖。二胖也是狠角色，只见他撸胳膊挽袖子，咬牙切齿地说：“来呀，不就干仗吗？”我不慌不忙地捡起地上的皮筋说：“咱俩就比跳皮筋，不带停的，谁先停谁就输，输了以后就别找胖妮玩。”二胖向来不怕我，立马就答应了。胖妮看到我俩不准备干仗，也就松了一口气。我和二胖一人一条绳子，倒数3下，两人开始甩胳膊甩腿的跳。我俩跳啊跳，如同2只热锅上的耗子；我俩蹦啊蹦，就像2只开水里的蛤蟆。跳到中途，意外发生了，来前喝了一舀子凉水，这会肚子开始疼了，括约肌感觉有点掐不紧。我边跳边犯难，但是看到二胖那货跟触电似的跳，我也不甘沦为下风，一咬牙，为了胖妮跳。最后我俩跳的都上气不接下气了，但是谁也没停，完全是为了胖妮不要命啊！后来听到一声扑哧，我就知道今天栽了，我实在没力气加紧括约肌了，我拉稀了，这一发就不可收拾。我苦着脸边跳边拉，筋汁顺着腿根流到脚跟，我心一横，干脆换姿势跳，边跳边往二胖那边甩腿。二胖还不明所以，摸着脸上的翔，抬头看看天空，还以为下雨了。胖妮跑到一边，有些不知所措的看着我。最后我俩彻底不行了，不约而同的都倒在了地上。二胖跳的嘴角都是沫子，大腿一阵抖动，我趴在那也吐沫子，身体一阵抽搐，因为我还没拉完，一边抽抽一边扑哧扑哧还在拉。二胖躺在地上指着我，有气无力地说：“卧槽！哦，我跟你没完，你特喵的用暗器！哦！”甩了我一脸，卧槽！你咋还喷？我连说话的力气都没了，生无可恋的趴在地上，扑哧扑哧个没完没了。胖妮看到我俩满嘴沫子都吓坏了，赶忙找来了家里的大人，到了卫生院。二胖他爹对我老爸说：“胖达体力不行啊，跳个绳还跳得上吐下泻，比二胖差远了。”老爸嘿嘿冷笑着道：“你好意思说我家胖达？小时候咱俩比赛跑步，你丫的忘记洒水车的事情了吗？哈哈哈！”